今天接到一位宝马车主的电话，他描述今天在去兑10万彩票的路上，在与朋友开心交谈的时候，车前突然抖动一下，下车查看发现趴窝了，打电话给 4S 店换新2条，报价7万等5天。这时旁边的朋友刷到我们视频，以高效率、亲民、价格高质量修复著称。于是车主联系到我们，马上就把车拖过来维修了。几炷香的时间就修复如新了，车主也是顺利的兑完奖来拿车了。我们也接一下车主的好运气，在评论区扣下888。